在今年初高调恋爱龙俊亨，希望大家以温暖的视线看待。没想到日前韩媒报道指出，两人将在今年十月结婚，随后泫雅证实了婚讯，掀起网友热议。泫雅曾与金小仲交往七年，不料两人却在2023年无预警宣布分手，让粉丝们感到很遗憾。当时有网友发现，两人分手后没有删除过往的合照。金小仲曾在节目中透露，他与泫雅私下讨论过，情侣交往然后分手是一件很自然的事情，而合照也是回忆，因此分手后不会删除合照，也不会在意大众的视线。如今泫雅即将步入婚姻，网友们发现金小仲的 IG 仍保留着两人的照片，未来可能也不会删除，不禁感叹表示，看人让人好心疼，公开恋爱的影响太大了，希望他能找到幸福。